多大的烟尘啊，丫丫！哇哇哇哇！咋这么大的烟尘啊，丫丫？算了嘞，算了嘞，丫丫不要了嘞，丫丫，丫丫呀，丫丫呀！别咬了，吃亏了，你哪里打得赢人哦？好了好了好了，丫丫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丫丫，看这个拖鞋被丫丫咬成什么样子了，这个地方都被它咬脱了，这是用了多大的力气哦。等一下又用那个线把它给缝一下，这个丫丫太调皮了，天天追着人家小主人咬。丫丫呀，你怎么老是跟小主人过不去呀？啊？天天追着小主人咬。等一下，哪一天小主人把你给煮了，把你给烤了，还天天跟小主人在家里斗，那么凶，天天咬人家小主人。